然后水的话，现在就是我们搞了一个发电机，其实是发电机能够让它的这个抽水泵能够正常的运作。我觉得这个是目前能够赶紧去解决他们最大的问题。这样子的话，家家户户就能用上水了。你看树倒了以后压倒了很多的电线杆，还有路灯什么等等等等的。所以等电路恢复了之后，后续的这些路灯的问题，到时候我们也会来帮大家来解决。相信我们的海南人民，还有我们广大的我们的志愿者和人民解放军的，在大家的帮助下面，我们很快就能够去恢复到我们之前美丽的小岛。所以呢，也希望大家多多关注我们美丽的小岛，也希望大家有空来我们美丽的海南来游玩。